你我们来，我们因为在美国嘛，美国一直在变，对不对？哎，总统以前七十几岁雷根，后来他们四十几岁布希，现在变成黑人了，对不对？台湾也在变，对不对？台湾以前是国民党那些大佬，对不对？啊，老的当总统，后来变成年轻的，或三级贫户也可以当总统啊。现在总要搞一个女的吧，对不对？也是往前走，年轻人会喜欢的。不过万变不离其宗的，我们基本立场还是要守住了，是，就是说我们的价值在哪里？我们今天要凸显是台湾价值、民主价值这些东西一定要守住。当然，你不能说因为整个环境都在变，我们就跟着随无主流。这个问题就像上一次我在一个机会里面，我跟一个国民党的那些什么中常委，我就跟他讲，他们说哇，国民党现在变得很好了。共产党说变得很好了，我刚才讲说你们这是你自己的认知，但是我所知道上个礼拜我才发生22个维吾尔人被这样专机硬生生的被抓回去的这种环境，这样难道叫做变好吗？完全就是狗屁不通。所以我是意思就是说，你们不要对共产抱有存在的希望，这样才不会自己的目标都被否定掉了。好，那我们现在回到主题哈，是就是曹长青先生做结论哈。就是五月份，因为要开始要选举嘛，哈，就是党的主席要三月份，三四月就要开始筹备，开始筹备哈、嗯。那他曹长青先生是很快就下他的结论啊，所以认为蔡主席现在是不适任应付2012年了哈。那你干的这种讨论，我相信乡亲对这事情都有更详细的一个了解，说自己判断各个方面的想法，拢靠各个方面都有一个资讯出来了哈。那我想今天我们讨这个问题哈，就先讨论这边有没有要补充的？最后对，所以我刚刚讲说，从2010年开始到12年这两年的时间哦，是相当关键的，因为这个都是大选，弄五都大选啊、立委改选啊，或者是总统大选，这些都是在那个两年的时间里面，所以这两年的时间的关键相当重要。那是一定要有一个比较有 power 的，而且有比较就是说真的是很 strong， 能够有办法整合整个内部的。甚至于带动群众走向我们要的一个健康的台湾这个路线的，才有办法来胜说正选的。你能不能定义什么叫 power？ power 就是说在派系里面的整合里面，他是不是能够就是说让各派系能够听他的指挥也好，或者跟他做一个很好的搭配或配合的，这些人，这种人呢，才能够办法领导整个的一个稳定的制度啦。我是觉得说蔡英文本身不是不好，他毕竟是一个学者出身的以外，他又是女孩子，所以每次有些抗争暴动他都是点到那个线为止，就不敢再聊了一句。那在野党的环节之下，我们也不是说一定要跟他做流血冲突什么，就老实讲在台湾要流血冲突没有人要的啦，但是至少我们要凸显出这个不正确不健康而且威权统治的一个这个国民党的一些路线已经严重到影响到老百姓的生活，我们不做强烈的抗争你要等什么时候呢？李医师，这个蔡英文啊，原则上大家对他的理念啊，我想大家也不用紧张了哈。大概刚开始敢讲两国论就是他提出了哈，这个大家都知道哈。所以我想就是大家比较激进派这些民进党的成员哈，我想不用紧张，他的思路，他的立场，我想他是很他自己很清楚啊。另外一点，我是给他一点建议了哈，也给所有其他的那个所谓四大天王，四大天王这个四个字其实很不好了，没有什么天王了。我就认为说哈，我是建议台湾可能还没有到一个女性的总统的时候哈，我希望说蔡英文主席哈，你在这个2012年哈，你不要抢大位了哈，你就是在做一个幕僚的推动者。因为现在台面上好像四大天王、那四个人又想要再选，那你就来做协调的角色，你不要自己下去淌这个祸水，除非说真的到了最后 人家需要你 来辅导来做辅的做副的，你不要抢头香。我觉得这样子，我觉得民进党才有希望，因为到他现在大概党里面一般来讲，而且受到台湾中间选民所认同的，大概你是一个现在层次最高的，我希望你不要淌这个祸水，谢谢。我这先回应这个林医师哈，林医师讲的有他的道理，但是我觉得的话，我觉得蔡英文的话哈，让他让朱泽章自然
啊，如果他做得好，自然推上去。我觉得那个现在目前的四大天王，所谓以前的四大天王，千万不要出来。我斩钉截铁的话，你就别出来。出来的话，2012年是没有的。那有没有人可以出来了？我觉得大家可以考虑考虑林益雄，啊，蔡英文来做辅导都很好。还有一点的话，还有一点我要讲，回应一下，就是说，长青兄嘛，长青兄，因为我现在也很少，就是他很忙，也很难得跟他就是说讲话，所以我们在这个镜头前面跟他讲几句话啊。我觉得长青兄的话哈，就是说这个人很用功啊，评论有些方面是我是很同意的，但是你评民进党的这一点啊，希望你小心。希望你不要落入了一个派系了，因为民进党的算是很复杂，你今天讲的有点出格了，知道吗？好，你今天是在帮另外的派系 来打击这个蔡英文，我就 直说了嘛，有助选的嫌疑，对，有助选的嫌疑，我觉得很不适当了哈。你的角色的话是，你多帮大家反反共，好吧？因为你从那边出来，你对反共的话一定是最强的。好，我希望你的角色稍微捏拉一点。今天没那么严重了，不过就是说大家爱之深责之切哈，这个免不了。不过我是觉得说，大家立场还是要看清楚，台湾坚守第一位置，这样的话大概就不会偏歪主题了。好，先谢谢各位来宾哈，各位观众，拉弓没有回头箭，民主也没有回头路，台湾的未来要怎么走？民进党承担了非常大的责任。今天谢谢各位，谢谢，感谢感谢。